高中华新闻来看，培英国小开办真人导师馆，透过无同款的人生经验的专业人士，用面对面的方式，就是让小朋友我甲因来对话甲学习。在适合早起这节课，请来的老师就是正念工艺师邱天雄。透过甲土会当拍开视野，培英国小除了鼓励学生培养看册习惯。这几年以来，学校也努力推广精灵图书馆，邀请杰出校友甲各职业领域达人，甲囡仔分享心路历程。因为我是从国中毕业以后，又没有再念高中，因为是家庭的经济的因素，还有家庭的父母就带我去当学徒，去学一些技艺。那首先的技艺就是一些那个泥塑、陶瓷粘贴。还有一些蛮多的，包括彩绘设计，这些都是。那在疫情之前呢，其实我们已经有长期推动了，邀请非常多的杰出校友回到学校来跟孩子做比较深入的互动。其实呢，就是要打造一座真人的图书馆。那在今天呢，我们是因应109学年度学校推动的这个美感卓越课程。那在美感卓越课程里面呢，我们最主要的课程叫做艺马当先，艺术的艺，马赛克的马。那希望透过邱师傅他带来的职人的这个生涯的一些感想，还有一些奋发的精神，给我们孩子一点感动。那也感谢邱师傅呢，他带来了100多份的材料，让我们孩子也有一个手作实作的经验。要把基础打好了，练书也是要把基础打好。像我们学这门工艺的话，也是一定要把基础打好啊，慢慢一步一步提升自己啊。邱天雄师傅是一名40年经验的正念工艺师，主要是从事泥塑、建筑布雕等工作。也是播音航空当中熊爱上学精彩人生飞鹰旭日以及圆梦之树马赛克中地艺术的创作者，这次透过精灵图书馆的活动跟学生面对面分享创作的心路历程，而且直接指导学生体验马赛克创作。原本觉得马赛克只是很多方块，黑黑白白的东西，很多方块，但师傅来跟我们现在发现有可以更多颜色，然后还可以把它拼成很厉害的形状。施顺兴校长表示，每一个人都亲像一本册，有自己的独特性和故事。借由精灵图书馆，引导囡仔主动问问题，自己去探索关于正念工艺术的故事，以及马赛克艺术的内涵。安尼的方式，会比学生仅仅为册本当中学知识更有意义。台中华新闻叶宏武何必彩虹报道。